这2天天气太冷了，零下40多度，这牛圈都冻了。哎，赶紧垫粪吧，这牛圈冻的，要不然牛掉膘了。我们家没有干洋粪沫子，从邻居家要点。哎，明年得多弄点粪。那可不是呗，这也就雪小雪大，拉也拉不回去，咋拉呀？这要是咱们羊都在草原上爬，不在家里爬，没有羊粪爬。今年撵回来，在家里爬，多存点羊粪。回家拉个叫。行了，满车了，回去。今天晚上牛羊能睡个暖和觉了。那一会儿回家煮点肉吃得了。嗯，我也饿了。洗衣服的你干啥？哎操！好的，哎，行了，这雪是个好东西。走，你早上洗洗。媳妇儿，咱俩今天吃这个羊胸铲。行，正好我把水准备上。帮忙。再上一把盐。对。哎，今天给你们刚垫的干饭啊，我是你们团长，别给我瞎尿尿，小心我揍你们。用我的羊毛香皂，自己做的这是吧？是。回来，媳妇儿。吃完早点睡一觉呀。今天早上那牛下肚4点多我就起了。你就知道睡，白天黑夜的睡。那可还有2个牛要下肚呢，我这晚上下夜。那快吃吧，吃完咱俩补一觉。行。